一切霸权的力量源泉和最终形式都体现于定价权上，通过控制价格的过程来实现有利于己而不利于人的财富分配方式。定价权的搏斗恰似地位争夺一般的剧烈，充满着权谋和狡诈。价格先有在平等自由合理的市场运作过程中自然产生，拥有优势的一方从来就是以无所不用其极的手段来确保自己的利益，这和战争没有任何本质的区别。讨论价格问题，必须用研究战争和战力的思路来接近事情的真相。制定价格、推翻价格、扭曲价格、操纵价格，都是各路当事人反复激烈较量的后果。没有人的因素作为参照背景，就不可能明白价格形成的轨迹。人们比较容易理解的是，为什么有人坐在老板的位置上发号施令，而多数人呢只能是服从？因为一切都有切肤之感，但老板的老板通过控制老板来间接地控制众人，就不是那么明了和直观了。顺着这个权力链条越往上，人数就越少，定价权的取得也是如此。控制一种商品的价格从来就是自上而下的行为。就黄金而言呢，谁控制了世界最大的黄金交易商，谁就控制了黄金的价格。所谓的控制，就是交易商们为了利益或是迫于威势，主动或被动地接受权力上层的安排。罗斯查尔德家族从1815年拿破仑战争中一举夺取黄金定价权，至今已经有近200年的历史了。现代的黄金定价体制建立于1919年的9月12日。当5名各大财团的代表聚集在罗斯查尔德银行时，金价被定在4磅18先令9便士的价位上，约合7.5美元。尽管1968年改为以美元为报价，但其运作模式基本未变。参加第一次金价制定的代表，除了罗斯查尔德家族的人，还有另外伦敦4大金行的代表。罗斯查尔德家族随后成为固定的主席和召集人。从这一天开始，5位代表每天在罗斯查尔德银行会面2次，讨论实物黄金的交割价。由主席建议一个开盘价，这个价格立刻通过电话传达到交易室。主席然后询问谁想买卖多少400盎司的标准金条，数量是多少。根据双方的出价和最终达成的交易价格，主席这时宣布金价被敲定了。这个黄金定价的制度一直运作到2004年。2004年4月14日，罗斯查尔德家族突然宣布退出伦敦黄金定价体系。这一石破天惊的消息立刻震撼了全世界的投资者。戴维·罗斯查尔德解释道，我们在伦敦商品市场交易的收入在过去5年中已经下降到不足我们业务总收入的1%。从战略分析的角度来看，黄金交易已经不是我们的核心业务，所以呢，我们选择退出这个市场。英国金融时报立刻在4月16日大声地附和这一说法。正如凯恩斯所说，黄金这一野蛮的遗迹正在走进历史的尘封。当我们看到令人尊敬的罗斯查尔德家族从黄金市场中退出，连号称最铁杆的黄金虫子的法兰西银行也不得不斟酌它的黄金储备时，黄金作为投资品已经更加接近它的尽头了。无独有偶，白银交易市场的大哥大 AIG 集团于6月1日宣布退出白银市场定价，自愿降级为普通的交易商。这2件事从里到外都透着蹊跷。莫非罗斯查尔德家族真的看淡了黄金吧？若是如此，为何不在1999年金价跌到历史最低点退出呢？反倒要在黄金白银气势如虹的2004年金盆洗手呢？另外一种可能就是，黄金和白银的价格最终将会失控。一旦控制金银价格的阴谋败露，
控制价格的人将会成为世界的公敌。早早地撇清与黄金之间的任何关系。如果10年以后金银价格果然出了大问题，谁也怪不到罗斯柴尔德家族的身上。不要忘记，罗斯柴尔德家族不仅过去，而且现在仍然拥有着世界上组织最严密、效率最高的战略情报网络。他们掌握着常人无法窥知的信息资源，深谋远虑，加上庞大的金融资源，以及对信息高效的收集分析能力，使得他们在过去200年来几乎左右着世界的命运。当他们突然宣布退出苦心经营了200多年的家族核心业务时，这是一件相当不寻常的事。最近一段时间里，国际石油价格暴涨，伦敦华尔街轴心众口一词，都说是中国经济发展惹的祸，无非是要挑起世人对中国的不满，掩盖石油暴涨是为了刺激美元需求这个事实。结果谣言不攻自破，为了中期的选举，硬是放了一颗一夜之间发现了特大油田的卫星。这与1973年他们策划让石油涨价400%，从而刺激美元需求，同时将油价暴涨的责任嫁祸于中东国家的石油禁运，如出一辙。由于美元泛滥的无法避免的本质，很快中东核问题又会升温，伊朗战争最终将无法避免，以色列动手也好，美国出手也罢，总之是激惹伊朗用水雷或导弹封锁霍尔木兹海峡，切断世界2/3的石油通道，于是石油的价格会轻易地冲到100美元大关，世界对美元的需求又会大增。这次的罪魁祸首是伊朗，只要世人不要对美元发行产生不健康的联想就好。从20世纪70年代黄金遭到软禁开始，世界证券市场和大宗商品市场呈现出反向的关系。大宗商品市场极为火爆的70年代，也正是证券市场表现奇差的10年。从80年代初开始的证券市场18年大牛市，则代表着大宗商品市场雄气弥漫的时代。而从2001年开始，大宗商品市场开始了牛气冲天的征途。与此同时，股市、债市、房地产、金融衍生市场也同步的狂涨。表面上看是美元资产增值，实际上呢，是债务美元的爆炸性扩张所致。而所有的债务必须支付利息，这种债务以利滚利的方式膨胀的结果必然是，原来只需要大宗商品或证券市场中的一个水缸增加容量，就能够消化过剩的美元。而现在呢，当所有的水缸都被泛滥成灾的美元装满之后，还要往外溢出。问题是，到哪里去找这么大的水缸呢？于是华尔街的天才们又开始谈论金融衍生市场的无限容量的概念。他们不断地推出成百上千的新的金融产品，不仅在货币、债券、商品、股指、信用、利率等方面动脑筋，更是异想天开地创造出了像天气赌博这样的新玩意儿。从理论上讲，他们可以把未来1年中每一天的好坏都贴上美元的标签卖到市场上来。他们同样可以将世界未来100年的每一天的每一个小时，甚至每1分钟的地震、火山、水灾、旱灾、虫灾、流行感冒、交通事故、婚丧嫁娶都做成金融衍生产品，明码实价的在金融市场上交易。从这个意义上讲，金融衍生市场的确是无可限量的，只是这种论调听起来多少有点像1999年 IT 泡沫登峰造极时，华尔街分析家们信誓旦旦地说要为地球上每一粒沙子分配一个 IP 地址。同样是这些人的祖先，在南海泡沫时代还曾发愁世界的金钱太多了，没有好的项目来投资。于是有人提出抽干红海的海水，看看埃及法老王追逐摩西和犹太人时，到底有多少金银财宝葬身海底。
当人们已经高烧到这种温度时，金融风暴就已经近在咫尺了。黄金这个长期和系统的被妖魔化为野蛮的遗迹的货币真龙天子，如同一个饱经沧桑历经磨难的智者，他并不急于张扬，他只是冷眼旁观，夫为不争，天下莫能与之争，诋毁、嘲笑、打压、咒骂、讽刺。当伪货币皇帝耍尽一切手段之后，黄金呢仍然是金光灿灿，而强势的美元呢却早已成为了强弩之末。人们也终于看出了一些门道了。其实在中国人的心目中，从来不乏对真实财富的直觉。人们称和钱有关的活动为金融，储放财富的所在叫做银行，货真价实的东西叫做真金白银。世界人民再度认识到债务货币的本质只不过就是一张欠条加许诺，所谓的美元财富只是一个被超级夸大的白条和对财富的无限许诺罢了。这些财富白条从来就是永远贬值的，而贬值的快慢取决于印刷它们的人的贪婪程度。完全不懂金融的普罗大众，最终将会用他们的直觉和常识去选择存放他们辛勤汗水所创造财富的诺亚方舟——黄金和白银。用金融衍生工具武装到牙齿的国际银行家，最终将遭遇人民战争的汪洋大海。倔强而持续上涨的黄金价格将会无情地推高美国长期债务的利率。由于国际银行家们向金融市场抛售了数十万亿美元的利率保险合同，保证长期利率不会上涨。一旦长期债务利率出现被金价逼得走高的局面，国际银行家们将会被暴露在他们自身的贪婪所营造的极度风险之中。最先被黄金持续上涨戳破的将是金融衍生产品市场的弄潮儿。利率掉期这个74万亿美元的超级大泡泡，手中资金只有 3.5% 的政府特许机构们的情势将会危如累卵。黄金的价格猛扑来得如此突然而猛烈，国债利率波动将异常剧烈和集中，政府特许机构脆弱的利率对冲防线将率先被突破，高达4万亿美元的政府特许机构短期债券会在几个小时，最多几天的时间内完全的丧失流动性。同时陷入困境的还有摩根大通这个金融衍生市场和黄金衍生市场霸盘生意的超级玩主，试图压制黄金的价格和长期利率的操盘手。率先崩盘的金融衍生市场将会产生前所未有的流动性恐慌。当惊恐万状的世界投资者一起试图将手中的各种保险合同抛售变现时，所有这些衍生品的生长基地——货币、债券、商品、石油、股票将同时遭到电击。国际金融市场将爆发更大规模的流动性恐慌。为了拯救已经不可救药的金融市场废墟，美联储势必如黄河决堤一般的增发美元来抗洪救灾。当数十万亿增发的美元如海啸一般的冲向世界经济体系时，世界经济将会陷入到一片的混乱。国际银行家蓄谋废除黄金货币之后，仅仅30多年，美国就已经透支了世界80%的储蓄。到今天，美国必须每天继续从世界各国人民的身上吸血20亿美元的储蓄，才能使美国这部经济永动机继续的运转。美国的债务和利息增加的速度早已远远超过了世界经济的增长能力。当所有国家真金白银的过剩储蓄都被抽光之时，也就是世界金融崩溃之时，这一天的到来其实已经不是会不会的问题，而是何时以何种方式发生的问题。
貌似庞然大物的美元泡沫体系，其致命的死穴就在信心2个字，而黄金呢，则是点中这一命门的一阳指。